下面呢，我们一起看看循环语句。循环语句呢，是反复执行某些动作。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是在特定的情况下反复执行特定代码，这就是循环语句的功能。那要执行一个循环呢，一般来说有五个要素，所以我们不能写什么循环呢，都可以观察一下它五个要素。一个是初始化，就是最开始做什么事情。然后呢，循环的条件，就是相当于呢在什么条件下做什么事情。再有个呢，循环体，每一次循环要完成什么任务啊，这个循环体。还有一个部分呢，叫迭代部分，或者说呢，每一个循环的循环的改变，它每一次要做什么改变，这个叫迭代部分。然后还有一个呢，结束后处理。当然，大部分循环呢，就是当我们这个循环结束以后呢，跟它直接相关的啊，就是结束后呢，可能要做点处理。当然，也可以说呢，初始化、条件、循环体或者循环动作，以及呢循环的迭代。或者在循环改变这几个要素呢，这四个要素也可以，当然我们把这个结束后处理了加上也可以，因为既然有初始化，那我们就有个结束后处理也算到这里头。那具体来写呢，循环语句呢有三种写法，一个是 for 循环，一个是 while 循环，一个是 do while 循环。这三种循环呢，它的写法呢跟 C 语言呢是一样的。那么 for 循环呢，表示呢它在一个比较规范的情况下啊，从多少到多少，然后这样一个一致变化啊，这样一个循环。While 循环呢，就是判断一个条件，然后在这个条件成立的情况下，我们就循环一致循环，直到这个条件不满足，有 while 一个条件。那 do while 循环呢，跟 while 循环类似，不过呢，它是先执行循环，然后再判断，所以先 do 然后再判断啊，所以呢，这个循环呢，至少执行一次。我们下面看看这个 for 循环的基本样子。那 for 循环呢，这里一个例子就是它要把这个循环的初始化，比如说 i 等于1，循环的条件 i 小于等于100，i 加加，循环的改变或者叫循环迭代，那这三个要素呢写到一个 for 这个圆括号里头。这样的话，这个循环呢还是比较适合有那种比较规则的，比如说 i 从1到100，每次 i 加加啊，所以这样写。然后循环的任务，就比如说每次加等于 i， 就把这个初始化 result 是0的话，这个就把从1一直加，一直加到100位置，所以求和呢是1到100。所以这种循环呢比较适合于那种比较规则的从多少到多少这样的循环。while 循环我们看一下， while 循环呢它是先有个 while 啊条件，然后执行这个循环体。那么这个初始化呢写到 while 的前头啊，比如说 result 是 0, i 从1开始。然后循环的任务呢是加，循环的迭代呢是 i 加加，每次这个 i 发生改变。然后循环的结束后处理呢就是这样。那么这种循环呢一定要注意呢，比如说不要写成死循环，也就是这个 i 加加呢类似的循环迭代呢一定不要忘了。还有一种是 do while 循环。do while 循环呢它是 do 然后做一些的事情，循环体或循环的迭代呢写到这里头，然后是 while 条件，这个 while 条件写到后头啊，所以它至少要执行一次，不管这个，因为它要是先执行了再判断这个条件，所以这是 do while 循环。 while 或 do while 呢更适合于各种情况，那么 for 循环呢更适合于比较规则的循环。我们下面看一个例子呢，就是 SQL99Frame.java 这个例子呢里面就是画了很多圆，是吧？那我们画一个圆呢当然用一个语句，如果是要画很多圆呢，那我们就要用循环来画。好，请看这个例子。这个例子呢又用了点图形化界面，那我们初学的同学呢可能对图形化界面呢觉得很啰嗦啊，这个没关系，我们开始呢就模仿着写啊，就模仿着写，因为这些程序呢理解还是容易的，当然我们自己写呢比较麻烦。我们开始呢就模仿了啊，我们这些例子呢就是让大家模仿的。所以我们看呢这个例子里头，同样的我们为了有个窗口呢，我们要 extend 至 JFrame， 那就继承的 frame。 这个 main 函数里面呢就溜了这样一个 frame 啊，溜这样的一个 frame 啊，就是因为我们这里的
这个 frame 它也是一个 frame， 也是一个框架窗口，然后设定这个关闭操作呢就是退出，这句话你也照着写就可以了。设定它的 size 大小 set visible 呢显示出来，这是 main 函数呢就新建了这样一个溜了一个窗体呢，然后把它显示出来。那么这个画图我们怎么画呢？它有一个 paint 函数，这个 paint 函数呢就是当这个窗口要画的时候它会怎么画啊？我们就要写告诉它怎么画。这个 paint 里头有一个 graphics 对象，就是专门用来画图的。 Java 里面的这些要做的事情呢都是相对容易理解的，比如说我们画图，那这个 paint 呢就要画图，那就有一个画图对象，我们可以画一个字符串做 string， 那这个字符串然后在什么位置，横向位置或纵向位置。另外呢我们可以呢根据这个大小啊 size 的大小宽度和高度呢是个中心位置，这个中心位置就是我们要画很多圆的中心位置。在这里面我们用了一个循环，就是 for 循环， for 从多少 r 从0开始，然后呢一直到这个啊，就在这个范围内 r 加等于10，然后我们就用了画很多圆，这个圆呢就做 oval 啊，这个是画圆，当然这个圆呢实际上是椭圆了啊。如果我们的它这个呢椭圆呢给四个参数，一个是呢 x 就左上角的位置，那左上角的位置呢我们就是 x0 减 r 或 y0 减 r， 然后呢这个圆的宽度和高度，实际上这个椭圆的宽度和高度我们都是两个 r 两倍 r， 那这个程序运行起来的效果呢就这个样子的。看，这就是我们的运行效果，它就有画了很多同心圆，之所以是同心圆呢因为我们的圆性 x0 y0 啊是一样的。那同时呢这个圆的它的左上角呢就这个，然后宽度和高度呢就这样啊。另外呢我们可以再把这个程序呢稍微做点改变，做点什么改变呢，就是加上随机的颜色。这个随机的颜色呢我们就用记点 set color， 就画图呢之后来设定一个颜色，这个颜色我们底下有一个函数就随机函数，这个随机函数呢我们也用到了啊随机数啊，这个随机数呢是红绿蓝三个分量呢都是随机的，那我们可以实际上我们这儿可以用256以内的一个随机数啊，由于取整了以后它就0到255，这个6一个 color， 我们可以看出呢这个函数呢它返回的是一个随机的颜色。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运行效果啊，就是有不同的这个每一个圈的颜色呢也就不一样。那这个程序呢总的来说它是用循环的话，当然如果我们再稍微做一点改变，比如说我们把这个画成不是同心圆了，这个圆心的位置呢又发生一些改变，那我们再看的运行效果啊，它就属于是偏心的圆啊。所以我们看呢总的说呢要画很多圆呢是用循环来实现的。